不是，你咋直接吃了？不蘸汁儿吗？得蘸汁儿。先吃个圆的嘛。原味是没味儿的，原味吃的是它嫩，不像沙茶。怎么蘸了这玩意儿还是味道不重呢？你加点辣椒进去。不行，蘸辣椒会被骂的。你在广东吃是这个味儿不？不是，味道会更重一点。对，肉是很嫩的，这就适合那个减肥吃这玩意儿。仔细吃的话，还是跟那个我在广东吃的差不太多的。你看一看，这有血丝正宗了。这还没血丝吗？这都呼冒血了，这都一点点。你看它这骨头这里，是吧？都冒红，冒红。这还不可以吗？啊，可以。等会儿就要去上厕所。什么上厕所啊？你瞧不起广东啊？对不起。调好的酱汁儿啊，有那味儿了。我很想去广东，我没去过广东，但是我很想去。因为我觉得广东的菜就是那早茶那些的很好吃，就感觉很精致的那种。有一说一，真好吃。对，我很想去看一下。那小味真可以，真的。可以。可能是我没怎么放盐，因为我看它教程里面是不放盐的，只放的那个什么盐焗鸡粉，味道有点淡，但是那鸡还是不错的，挺好。哎，你这是倒上去那个市场买那个火仔的是吧？不是，我也是头一次自己做这个白切鸡，没想到啊，这味道确实不错啊，跟着教程学还是可以的啊。辉哥当年可是说过，从来不跟教程学，以前都是靠悟，你知道吗？靠自己悟。你以前不是靠科技吗？以前我从来没碰过科技啊，就来到福州之后才开始碰的，也不知道谁先开始的，大家帮我艾特一下。我都不知道什么时候科技开始火的，你知道吗？应该是那种预制菜呀，还有那些什么那个东西爆出来的时候就开始火的。三黄蛋奶，我平常不怎么做鸡的，只有我想做鸡的时候才会做鸡。当然我做鸡也不是一流的啊。但是这个二流也够用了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看我做鸡啊？喜欢的话记得给唐探三文人点个赞。哪里的鸡最好啊，飞哥？海南吧，各地都有各地的特色。海南的鸡很贵啊，聊偏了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那咱们本期视频呢就拍到这里结束了啊。今天呢又是一道成功的菜，如果你们想在家自己做的话，可以跟着视频去学一遍，去做一遍，真的啊，味道是不错的。只不过呢，要做这个沙姜的时候要稍微的加点盐就行了啊，让它味道重一点。各地有各地那个蘸法，根据你本地的特色。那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就为本视频支持一波。我们是兄弟，下期见，拜拜。